夜里豪雨侵袭宜兰东山乡，日累积雨量达274.5毫米，道路严重积水，警方暂时性封路。而苏花公路台九丁线再传坍方意外，两大巨石直接挡在马路中央，阻断澳花村连外道路，紧急抢修。已经清除一个车道出来，然后恢复单线双向的通行。那目前大概我们因为雨势真的很大然后还有天气也暗了所以他们工程人员大概就会在今天早上开始再持续来行运那个落实。台九丁线连3天不平静，目前2.7公里处已经恢复双向通行。另外，五塔路段跟澳花村2处本来就属于易坍方区域，现在除了加强交管，路基修补更是一大困难。我们先从那个缺口的下方先打设那个钢板桩，那我们先会堆叠那个太空包，那先保护旧的路基。那后续我们会在那个旧的挡土墙的位置再做一个新的挡土墙上来。由于现场依旧有间歇性大雨，工作人员只能趁空档抢修，但工程浩大，要恢复交通恐怕还得等上1-2个月。大爱新闻综合报道。